因视频身上这个插头钻在这个钻里边怎么办？教你一个小妙招，轻松取出。首先，咱们从家里边找这样一个细铁丝儿，我们用打火机烧红。烧红之后，我们瞬间插入这个钻在这个视频线里边这个插头。等铁丝冷却了之后，我们这样轻轻的转着往外一拔，你看是不是就轻松？用的生活小妙招：先找一个塑料瓶盖，从中间切开，再从一个笤帚上扯下一根丝，把它塞到瓶盖上。这样一个穿针引线的小神器就做好了，使用起来也很方便。先把笤帚丝穿入针孔，再把线穿入笤帚丝，再这样轻轻一拉，线就轻松穿过。发明的鲁班结，先将绳子的一端绕手指物体一圈，接着把手指撤出，然后将副绳头绕主绳物体一圈，接着迅速再将绳头从圈中穿出并收紧，这样捆绑起来既牢固又不易脱扣。你学会了吗？行，开关不要扔，它还有大用途。把里面的这个小灯泡拆出来，在上面套一节吸管，再把它拧在插头上，就可以检测插座有没有电，而且还是一个非常亮的小夜灯，真的太实用了。你用的生活小妙招：先用小刀在瓶盖顶部画出2条缝，然后在盖子的两侧再划一下，再把瓶盖对折起来，再把刀片从瓶盖的缝隙里穿过去，这就是包线体工具了。废品站老板都用的生活小妙招：先将铜线放在螺丝刀上缠绕3圈，接着放到打火机上，然后再用胶带固定起来，就是一把随身携带的焊烙铁，在户外没电也能焊接，真的是太实。把2个螺丝钉同时放到劈头上，就会像眼前看到的一样，它们就会有规律的旋转，劈头转多快，它们就转多快。这是因为劈头上有磁性丝杆，从中间切开一个豁口，然后拧入一个螺母，再将断了的钢丝放入豁口内，再拧入一个螺母并锁紧，这样接好的钢丝绳既牢固又可靠。盖千万不要扔，先用钉子把中间钉一个孔，然后找一个螺丝杆穿入孔中，并用螺母锁紧，再把它装在电钻上，立马就变成了一个好用的开孔器。所创的金蝉脱壳被诸葛亮先生破解，方法是左手捏住后面的皮绳，拉到前面来，接着右手勾住前面的皮绳，挂在左边钉子上，然后右手再捏住后面皮绳套在左边钉子上，只要松开左手上这个皮绳，圆环即可成功到安装轮胎了。这样很容易撬坏内胎。正确的方法是用一条绳子塞进轮毂内，再来拉2边的绳子，这样可以轻松装上轮胎。方法大妙用，快速取出里面的过滤棉，塞入孔中，切出多出来的部分，快速滴入一些强力胶水，这样就会神奇的融为一体。突然放上荷叶，再钻入一个钉子即可修复好柜门。先不要扔，把2端切掉，然后再剪掉中间的1/4，再用烙铁从中间烫2个小孔，再从孔中穿上一根扎带，然后把它绑在自行车把手上，就可以安装手电筒了。真的是太聪明了。进奶茶吸管，再把多余的部分剪掉，再放到打火机上，用胶带绑紧，这样就可以给钉子加热，用它给塑料袋密封口，既方便又毫米的原理。3角插头中间这个接地角明显比下面2个角长，当通电的时候，首先接通的是接地线，如果遇到漏电的情况，就会将电流直接导入大地，这样就避免安全。200斤的大鱼都跑不掉。先把绳头这样穿过来，然后再这样绕回来，直到这个绳圈留下3公分，然后用这个抽出来的绳头一圈挨一圈的顺着这个鱼钩往回缠绕，这样缠绕的时候拉得越紧越好。所以你看最后剩一个绳头，从这个圈里边穿过来，然后拉紧主绳，它就非常的牢固，不管多大的鱼，只要上了钩，它都不会脱钩。这是专门钓大鱼的绑钩带，放在竹竿后面，扎带头先从左上角穿入，然后再从下面绕出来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8字交叉结，捆绑的特别牢固。出水量太少怎么办？别着急，教你一招轻松解决。先找一把活扳手，卡在水嘴上逆时针转动，这样水龙头上的过滤器就拆下来了。我们把它清洗一下再装回去。你看，这时出水量就大多了。上面套一个螺母，不管多钝的剪刀也能立马变得锋利如新。用这把剪刀剪塑料袋，看一下根本都剪不开，非常钝，合上剪刀就能看出来，剪刀的尖根本合不上，所以咬合力就不行。只需把螺母套在剪刀上，然后往2边用力掰一掰，这样掰完后就可以修复好剪刀。再来看一下，已经合上了，还是剪这个塑料袋看看效果，非常锋利。发明的捕捉机关，在地上挖一个洞，用纸箱剪个圆形，再放一些玉米粒，当猎物踩上去的时候就。环需要绑上绳子，只需要将铁环套入钉子上，再穿入绳子，
再将绳子旋转6、7圈，然后再把绳头穿入孔中，再将绳子往两边拉紧，这样绑的铁环很牢固。弄出，将里面的过滤棉迅速取出来，并塞入到孔中，割掉裸露的部分，突然滴入一些胶水，就会神奇的融为一体。放上铰链，再把一根钉子拧上，轻松修好柜门，简单又牢。再塞入孔中，突然将一只筷子用钳子敲进去以后再折断，再将黑色电线放扎带上，收紧扎带即可。真是一个固定电线的电，往手机上一放就能立马知道。如果手机上面有反应，就说明这节电池有电。像这种不管怎么按都没有任何反应的，就是没电。测量一下给大家看看，怎么样？这一招的生活小妙招，先将铜线放在铅笔上缠绕3圈，接着放到打火机上，然后再用胶带固定起来，就是一把随身携带的焊烙铁，在户外没电也能焊接，真的是太实用。端分别缠绕在钥匙上，再连接电池上的正负极，这样一把电热刀就被你制作出来了。这就是个定时小机关。古人将铁丝的一端粘一块石头，另一端插在蜡烛上，蜡烛烧到定时位置，触发到机关，蜡线把中间的绝缘皮剥掉2公分，然后再对折一下，把它固定在打火机上，这样就可以加热铝丝了。用它给塑料袋封口。流传下来的神仙扣，不但绑得简单，还容易解开，绑好后越拉越紧，特别牢固。不用的时候只需要拉一下绳头就轻松。是诸葛先生发明的落石机关，利用2根木棍对接，一起顶起巨石，另一根木棍从中间撑开，敌军一旦触发，至今都还没有破解的空间穿越术，在不破坏纸张的情况下，让磁环穿过这个缺口。但是无论从哪个角度，磁环都是穿不过去的。正当你绝望的时候，千万不要放弃。接下来我们只要把纸张左右对折，再上下对折，斜着对折，然后从中间把这张纸打开，这个时候就会形成一个新的空间。最后我们把磁环放到这张纸的中间，磁环就可以很完美的穿出来了。而且把纸打开，纸张仍然完好无损，是不是非常的神？这就是民国时期发明的老鼠夹子。先把夹子掰开，再把铁针机关压住铁丝，搁上一些美石，并调整好灵敏度。当有老鼠不小心碰到它时，瞬间就会把老鼠带直接剪了，太可惜。其实我们不需要任何工具就可以取下来，左手拽住扎带头，右手用5指指甲按住扎带卡子，左手再往外一抻扎带，就能轻松取下来。取下来扎带还可以重复逃生下降节。高层楼房遇到火灾时，用这个绳结就可以做到灵活下降，慢慢下降到地面后，成功脱险。发明的狭小空间取物机关，穿一条硬绳进水管，绳子反扣盘一个口，并缠绕3圈，穿过绳圈，拉紧绳结，这个窄小空间取物机关就做好了。不管是什么东西掉进狭小空间，都磁性，吸不起来螺丝。找一节硬铜线，拨出线头，放在螺丝刀上，缠绕5圈，把一节7号电池的正极接在上面，负极接在下面，3秒钟即可。有磁性的螺丝刀使用环上面绑上一根绳子，只需要将铁环套在铁钉上，再将绳子穿入，转动铁环6、7圈后，绳头从这里穿过，拉紧即可，绑得很牢固。对折后，用主绳围绕着大拇指缠绕4圈，然后再把绳子对折一下，从圈里面穿过去，拉2边的绳子，将中间的绳结收紧，再把2个绳圈套在瓶口上，拉紧绳子即可，绑得很牢固。你学会了先别扔，我们把外壳拆开，找2条细铜线，从底部穿进去，接在电源板上的3.3伏供电线上，这样就成了一个稳定电源。把它接在燃气灶上，就可以点火做饭了。以后再也不用花钱去不用磨，一把美工刀就能让剪刀变得锋利如新，不管多钝的剪刀都能轻松搞定。先在剪刀上面涂抹一些牙膏，再用美工刀的背面顺着刀刃往前刮，刮个30-40下以后，再来刮另外一半，最后清理干净即可，非常锋利好用哦。丝绑得不紧怎么办？这时可以先用钳子给它掰一个弯，然后找一个钢钉插入弯中，用力向上旋转起来，转到合适的位置，越旋转，铁丝拉得越紧。拉到尾部的时候，将钢钉插入螺母，就可以解决铁丝绑。先别着急扔，用记号笔在卡上画2条直线，然后用打火机沿着线烤一下，趁热往下折弯，另一条线同样也烤一下。注意这次是往刚才反方向折弯。冷却后，一个小巧的手机支架就做好了。2只手抓住绳子往前搬，形成2个圆对折，主绳穿过绳圈，副绳也穿过绳圈，收紧绳子就绑好了。对在一起，按住机顶和遥控器上的电源键，指示灯变成常亮状态后松手，再按一下电源键，此时指示灯一闪一闪的，再按一下电视遥控器的电源键，指示灯快闪3下后保持常亮，此时这个按键学习成功。其他几个学习按键也是一样的操作，
学习完成后，按电视按键区以外的任意按键即可退。电线焊在铁片上，这样直接焊接是焊不上的，轻轻一拉就掉了。正确的方法是先滴一些洁厕液，再来焊接，这样焊接的特别牢固，怎么拉都不会。隐形针法，一针进去，拉线出来，再一针进去，先绕针一圈，拉针出来，重复以上步骤。这种隐形针法据说是华佗毕生所创，此针法用以伤口缝合。针法精妙之处在于缝合好之后看不出有缝合的痕迹。后人将此针法用于衣物破洞修补、裤长改短、袖口收窄等地方。不得不佩服，不要扔，把它剪开，这样用立马价值翻倍。先把吸管对折一下，从中间剪掉一块，然后再把其中一节像视频中这样剪开，把没有剪的一节放到需要封口的塑料袋上卷起来，另外一节套在这节上，这样就封好口了。这个方法真的是太好用了。这就是古代的孔明旋转灯，先在杯子的周围开几个三角窗口，然后用铁丝顶起来，接着在下面的杯子中点燃一根蜡烛，这样上面的杯子就可以旋。吸在羊角锤上，再找一个塑料瓶盖，把中间烫一个小孔，然后套在磁铁上，再把瓶盖里打满热熔胶，等冷却后就成了一把两用的硬锤和软胶锤。锤模板时再用火加热一下，然后插在螺丝刀手柄上，再找一条电线，剥掉外皮，插在缝隙中，转一圈，螺丝刀就做了一个 O 型圈，固定电线，方便又牢固。你学会了吗？